这盘棋讲解是破开车侠。2023年网天一直播间呀，第七局来了一个人叫错了没。这话说的，你问谁呢？网天一开始先指路，对手就吃小炮。那红方上马，黑方上马，这个人喜欢开车啊，看王天一如何破解。这儿的话出车以后啊，红方没有封车，因为对方可能将来有一个上马之后会马踩起，所以他直接冲三兵。到这儿的话两头蛇，黑方走的是巡河车，红方腰对一下，这个棋如果换掉之后呀，加中炮黑方可粘，不换的话就是缓一步棋，但是不影响啊，进七卒的话只要把马制住，将来开通马就行了。那实战他先上马再对也是一样，红方也就飞一个象。到这儿其实他在骗红方啊，他希望红方上马踩车啊，对方一顶，你想打车的时候打不了，你炮还没走这儿，等你一走炮，人家一打得子，所以红方现在马是上不去的啊。王天一先飞个象也不着急，黑方到这儿还是应该去对啊，他补这个士呀，一缓再缓，老想骗红方。这个红方这时候呀就补了个士。那现在这个棋啊，红方的阵型非常巩固了，随时要把这个车换掉，一旦一换掉的话，这马就自然上去了。所以的话，黑方呀，他又心生一计啊，平炮，你对车可以啊，对完之后我出车，你的右边薄弱，所以在这儿呀，黑方老是想走骗招，那红方这个棋啊就上马，把车给封住了。黑方到这儿的话，他还是不甘心啊，继续开车点进来，要吃双啊，欺负红方。那红方踩掉之后呀，黑方正常是出车，但是这时候他不敢，因为他担心红方有一个上马踩车的棋，一旦这个棋啊你吃中兵就踩双，吃死。你如果回去吃马的话，他兵冲过去，上马再一扣，平炮还要打车，所以红方的手段叫非常多啊，黑方还没办法。所以在这儿的话，他决定把这个炮保留，然后再出车。这时候红方给他一脚，因为你要吃中兵踩双，你要离开的话吃你炮，所以黑方他只能走车个平八，勉强看住。这里红方继续上马追杀，黑方一看那只能飞象，他的目的是用右象看住马。那很明显啊，红方已经看到黑方弱点了，点进去啊，随时就可以破象。到这儿的话，黑的车九平七，他的意思是你破象之后，你的马就不要出来，看你敢不敢踩吧。红方到这儿就强行给踩了，这个棋确实是一个人大。那么红方啊，这个棋虽然踩掉了，如果黑方不吃它的话啊，把中兵一打，找机会再跟他换，这个棋应该说是可占的。但是这个时候呢，黑方呀，他没看到这个棋啊，他选择招法是直接给换了。那这样的话，这个棋啊就错过了最佳的防守啊。红方简单一吃马就撕开了一个缺口，这时候啊，对方还是应该去打兵，但是红方已然是占优了啊。现在这个棋的话，他选择一个落象，这招棋啊引火烧身啊，刚好一抓。那这样的话，这个棋啊，本身你打掉是可以看住象的，你一逃的话，人家一抓你还没法逃了，这个象一丢呀就危险了。这时候去打，那肯定是有点晚了。红方顺势把象一吃，对方的话选择退炮，这儿红方先杀回来再说。那么黑方这个棋啊，他是回马，想把这个车杀出来，红方就不让。你再平车的话，人家出车了，所以黑方呀直接出车，准备呢底线偷一下。王天一走车一品四不让，对方车到底线，这儿仍然是呀想骗对方去吃啊。一吃的话就杀将结束了，但是红方不管他，先把这个中卒给吃了，把炮给你赶走，那么你甩开他可以挡，还把你牵住了，所以啊，黑方决定吃，把红方引出来，他要干什么呢？底线一将啊，继续开车，到这儿红方退回防守啊，黑方这个棋啊甩炮，这一道底线呀、啊、杀将太厉害，红方只好逃，黑方呢继续下底炮。这儿的话，红方呀走了一个落士，就给你吃个象。黑方不吃的话，这个棋也是不好下的。这儿他就吃了，但吃完之后，这个子位置就差一点。现在他是要吃这个
兵啊，红方也不要了。他上马之后就没杀他，黑方他这里就吃了。然后呢，红方一将，黑方只能点炮。接下来这个棋啊，红的呀顺势把边卒给扫了，这边是一个底线绞杀，黑的就想给他一将啊再调整，不料红方架起了中炮，此招一出呀，对方也就认输了。那王一天一问他，你错了没？对方说错了错了。王庭说放你一马，对方嗖的一声就逃跑了。这盘棋王庭获胜。